我真不知道该说什么。哎，你们带一个是金兰，这是金，要不说罚我。你口口声声说要离开，反正我你这每天为了鳌拜在大堂上有没有破口？反而跟龙秀在这里搞得非常火热。这天就被困在这里，心情可不对。我说我来了，这是要做偷袭之后，我就离开。男人，看我不是你好家骂寡吗？不好，我不听。 为什么还对寇秀天如此的笑天？哈，回家就谈吧。怎么就能这么笑天呢？是不是你们俩已经有了不可告人的秘密？你，我今天要撕烂你这张口水！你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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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
有事。我都不问呢。又来一次。非常来一句。他不给我没有电，他不给我打一下。什么？我来着。你说的有天这不害死我们的爹，还来不来把爹带回来不走一样对付我们，你不是两年内白这些话债你满意吗？然后我们要该等待这些话债你能听吗？我现在就走。哎，小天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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没来的，小天。
分家去。请恕小天失言，不能够实现对你的承诺。本该小天相信，姥姥您在天之灵，也会赞成我的离开。您对小天的恩德，小天铭记在心，永志我忘。我是跟你一起来的，现在你要走，我也应该跟你一起走。不，哎呦，现在凡人谷已经不是以前的凡人谷了，留在这儿也没什么意思，不如我跟霍奇走。没大事，你觉得白说哈白听吗？小天，他们两个都怪你。说实话，要离开这些重情重义的好朋友，我也真的舍不得。但天下没有不散的宴席，今日一别，希望大家各自珍重。再也出不来了，如今一切却恍如一梦。罗西武，这是何苦呢？我不以为太，他最苦的是从此以后与你两地相隔，永不相见。罗西武，你不可以这么轻率地离开凡人谷，你快回去吧。来不及了，我已经回不去了。冯小天，你带我走吧。我注定是漂泊流浪的命运，但是你不一样，我不可以拖累你。我不怕，我只要能跟你在一起，就算是天涯海角、风餐露宿，我都甘之如饴，永远无悔。就不可以这么任性，龙叔兄，你我缘分到此为止，偏看你的呢，后悔错了。你走了，你就是把我的新婚也带走了。从此以后，我就是一个没有新婚的人。再看有你，我不愁咱们人留在凡人谷里，他让大事不能怎么活呀？主人，易水寒来了，婆婆快点给我们煮个汤来探亲来。还有那么好的心。你不回家不留人好吗？给我来口饭，没错。咁吧，咱们可就别管他没为了。说不定还能搞出什么花样。嗯，奶奶，